我看站台好像有一个人，我去照顾他一下。像这种情形，你要去跟人家借电话来打。老问题，你那个钱没关系的，我帮你出去了。你钱倒是弄丢了是不是？没有，就是只有几十块，因为刚刚狗来追我，然后就跑。好，那遇到狗了，你不用怕，你越跑，它会去越追你。那你像你遇到这种事的话，像钱弄丢了，还是说手机没有带，手机如果没带的话，你就去 7-Eleven 或是你的站台对面不是有槟榔摊，跟人家借一下电话说，没有带手机啊，然后又没有钱，然后我去联络家人来载我。我不是说睡在车站，然后明天再回去，这样你一个人睡在外面多么的危险。对啊。我老了啊，给人家做钱很辛苦。你几岁？81，那你怎么还会出来卖？我走了，那拜拜，下次再来。拜拜。你有在南机场夜市看过这个卖盆栽的爷爷吗？因为卖花阿嬷的影片，有网友告诉我这个爷爷需要帮助。昨天来他看我没出来，原来是因为生病在家休息。爷爷的盆栽一盆50块，我问他为什么这么便宜，他说不利多销，过得了生活就好。刚聊了一阵子，从家庭聊到年轻当兵的故事。爷爷说他做过工，种过田，不怕苦，但因为年纪的关系，所以选择卖盆栽。家住南机场，但每一两天就搭公车去山下买盆栽，还自己搬回来。太太因为一场意外行动不便，为了负担家庭开销，所以从10年前开始做这个小生意。他都在西园国小门口和南机场夜市两边跑，就算是雨天也会出来。刚买完盆栽，去买了瓶茶给他喝。他说他喜欢喝这个无糖的，也是因为糖尿病不能喝得太甜。心真的整个揪成一团，觉得他很辛苦、很开朗、很亲切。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吧。希望爷爷有天可以在家好好休息。